哎呀，让你住。我们家大黄走了以后吧，大黑就在下面跟我们住在一起，因为他一个人在山上，他叫唤，他不习惯。现在在下面跟我们住，完了这野猪就猖狂到极点。你看，本来是这样的，我发现一个地方，你看那，这也太惨了吧！这些野猪都给我霍霍完了。挺大的，哎，小心、看看，吃回来了，弄不动了。你看整个给弄成这样了，野猪力气好大呀！你看吧，这全是啊。哎，这不是这，就在这点儿。你看这边上全给弄下来了。哎呀！哎，就现在就是，现在半个月下面，赶紧再找个班上。我估计那边还有，咱们去看看，给他点厉害瞧瞧呗，给他点颜色看看。这下来的，这些该死的，烤死了，哪天给他们抓起来。